哎，即位大家平安。平安。啊，感谢上帝，有咱有即个留咱的活命，有咱有即个稳定甲福气，遮来三甲来敬拜甲服侍。啊，这无简单啦！咱今日是青年主日，咱每一年无一样，有这青年。再去看到咱一个报道啦吼，一个布道团队，一个小小一个雏形。咱毋知有看见啊？牧师爱讲。牧师来讲，咱的教会我定来爱讲，有无？你是属于万民教的球员，你得来了解。看咱的青年有无？这是一青年，而且三个来服侍，充满着迄种的，迄种的热情啦吼。总是牧师来讲，咱的青年每一礼拜是拜五拜六收人，拜五拜六来训练。咱敢知影？迄训练的过程是礼拜日。只有礼拜日练习，安尼拼拼凑凑，无像我今仔日牧师定咧讲，今仔日规个拢出来，有斗规个拢出来。你敢知影？这背后是下完一个精神感觉。昨日我嘛足感动，智慧，智慧，牧师定咧讲，你有迄个心，牧师咧甲伊讲，你只要有迄个心，你只要有迄个心，伊讲伊要来了，才要去做啥物？牧师来讲，上帝看人的内心，所以牧师定咧强调，你的心最要紧。牧师定咧强调，你的心最要紧。你的心，所以昨日我嘛足感动，阮后生迄是我写咯。伊迄祈祷迄个是我甲写，迄是伊家己想的，家己安尼做。我有想到伊这呢，我甲讲一个原则，伊就用圣经上帝的话语祈祷，而且是一个足圆满的祈祷。咱昨日像安尼青年有大家做伙唱，还有调提琴陪稳，还有再甲这青年有我陪阮的妈妈呢，伊嘛是青年有妈妈常务伫这中间有你看我构成一个整个那个敬拜那个整个，你看这内底青年各妈妈各小朋友各有真格，我是要甲你讲，这是北京教会找，我今仔甲你讲，北京教会找，所以你着要珍惜，你着要想上帝这么疼咱。咱要互咱的教会更较进步，更较忠诚。你伫主位内底牧师对我真正足感动，你实在是一个足圆满的敬拜甲服侍。我就当做遐我是讲你好啦因为定喺南北安尼走后来阮的教会生咱的教会生真是辛苦，大家要做这个敬拜。感觉气氛嘛足好有青年你去北京教会，我想嘛看有这真正确实智慧啦不管安怎，我这嘛是圣元会后来的圣元，我真老学了咱迄个歌声我足水甲伊爸爸妈妈共款，过来迄个咱无事今仔嘛看到边个青年伫咱中间景落来嘛是迄个还佫有迄个义务比如，出来讲，咱的青年有咱地下你看，你甲袂新鲜，甲因无，有一空我要甲伊，袂圣殿而家学了上，咱牧师常来讲，我最近我介绍一本册，我较经过咱的心，这本就是叫做《天堂记忆》，天堂记忆。这个人是安怎？这个人是伫这个2008年，伊伫咧。叫做伊本亚历山大医师伊是一个医师，伊咧患一种的足罕见的病，只有伫即个医学文献的中间，医学的文献中间，迄个细菌性的脑膜炎，不能干细菌性的脑膜炎，我伫迄个查经的中间，我有甲因介绍查经你查经有啦，伫短几小时陷入昏迷，然后断层扫描。也大脑皮质受到严重的损伤，大脑皮质这是医学上咱有人咱讲足简单，你了无？你所谓大脑皮质
塑胶，这是医药上的物件。啊，你比如讲，这个细菌那个侵蚀整个那个大人，照你讲的，这个人应该是，若好起来是安怎？半身不遂。我就是袂讲话，袂迄种着，哦，拢是，伊的功能哦，伊的大脑功能已经完全关闭。就是讲有机会死性，啊，伊一世人也袂当可能会当讲话甲啥。伊本身就是一个健康，这个人非常伊的基本者。我是讲，咱若有机会会当起码来看，啊，基本者伊本身是一个哦，就是讲伊是一个医师神经哦，专门你讲开脑啊神经的医生，哎，伊伫咧七工了，正当这医生咧看医本哦，伊本身这个某爱有心理准备，不能干目睭开。只不过伊无搁再是过去迄个笃信科学，就是讲相信科学哦，因为相信科学靠理性的人，伊拢无相信种。伊讲什么现象拢有幻觉，哦幻觉，哦啊，比如讲，伊认定迄个平时经验只是大脑幻想去带迄个脑幻想的无神论者，伊本来是一个安尼。了我一寡医生哦。你开刀的医生啊，是讲啥？大部分拢是安尼，因无相信什么上帝，因只有对科学的角度去看，啊，大脑无功能，啊，迄拢是产生一寡幻觉吼。啊，伊嘛看见天堂，为分袂迄七工哦，伊毋是干那看见天堂的景象，伊佫亲身去感受着造物主的存在，以及拄着一名这个女主。就是迄个伊本身江南北看，佫甲毋知影伊存在的亲人，就是讲伊毋捌做就是讲捌看过伊的亲人，竟然伫迄个所在伊看，这本册就是真好的一本册吼。啊，我介绍我咱大家。啊，无说咧讲这本册，啊，佫甲咱讲，伊就讲，咱今咱所有人，叫我是以来，咱有较济人。咱逐个咧无闲生活，哦，我拜三要祈祷的，真正有当时对咱的心灵哦，你想，啊，佫有遮济人啊未了解，听着你听我，佫未明白，啊，无去探上天机，天堂是真哩是实实在在，什么人会当入去？我所常咧讲，人若无亲像囡仔，啊，会当入去。我主来讲，教会甲你讲，你甲你讲，你来单纯，用真单纯的心，茫想这，茫去来想讲，咱本身有照上帝旨意甲价值，咱就尽咱的本分，较要去讲，爱去想，爱去思考。当今日青年主义，牧师特别用一个咱做伙来做好。我牧师讲，咱只有一个报道团，咱只有一个传录音。所以牧师定咧讲，咱做基督徒人，迄个目的是。望上帝，互你留你的活命，讲实在啦，这种的你话七工内底哦，你照你讲的，醒个袂讲话也袂写伊袂什么，咱变做植物人，拢是上帝可以，了无？所以什么在人所为为，圣经讲啦，在上帝凡事中。所以你对上帝有信心，所以咱做父母的人啊，讲咱你信用这个信的时候，牧师定无甲你讲。我甲你讲，我就知影你是，其实我毋免记，我就知影你咧创，因为我是专业嘛，牧师是专业，伫上帝的领域内底，我定不是咧接触，也不是甲人咧讲话，也不是伫教会无相像的形态，牧师拢知影，我拢知影你咧讲什么，你咧想什么，因为我看你的人甲你讲话，我就知影，所以毋通袂记。牧师我上帝有一个印象，状态啊。哦，你咧做什么代志？你咧做什么牧师足清楚。牧师的意啊是爱你个倒转来，真正伫主的内底行伫道路的顶面。嘛，咱有一工拢会当啊，伫天堂底下相遇。牧师要甲你讲，嘛有一工恁拢会当伫天堂底下相遇。毋是看你有一工你毋是伫天堂的所在，伫迄个家己册记有无？哀哭有无？圣经启示录你现个看卖。也家己切去，有无？所以圣经所讲的启示的，牧师要甲你讲是实实在在的讲。
只是讲咱这个作者吼，本身伊咧写一本伊毋是讲一个写信件，是咧讲伊的专业，透过伊的专业来咧讲，只是讲当伊知影伊是伊也像是一个足出名的人，对不对？伊是咧，会使讲大脑控制整个人的但是伊讲啊啦，当伊看到这个宇宙的时，上帝甲讲宇宙毋是干那一个，宇宙是充满着真侪无限，所以当伊知影这个代志，足参秘，所以人毋是知影讲算什么，咱算什么。对我来讲，上帝今日要互你安怎，你就爱说足清楚。所以你就爱一定爱行伫上帝道路的前面。我拄再讲，这本册介绍互咱大家，咱若有机会有时间以后，当去册店吼，所以可能册店拢有咧卖一般到位这用不起，这圣经的教训。你若无来加紧讲，你都未了解讲，圣经内底咧讲什么？哦，有当时这真个圣经上帝回顾这个到底咧讲啊，无水是一个教导的一个吼，教导咱，修正咱。你有哪过去你所知影，你所明白，甲你小可修正，这是牧师的职责，牧师的职责。所以，今日牧师都讲，咱做伙来做工吼，拄则咱青年路，拄则咱大家做伙来，来报道上届来做伙来做什么修工啊咯，电视台有过去的叫做大家一起来无吼，做伙来咧游戏喎，抢答案来领奖，今日牧师邀请咱做伙来做工，为了上帝，为了教会做工，为了圣经，你看你的时代吼，你也看到的时代，看到耶路撒冷城破坏掉，迄个圣殿拢啊荒废，伊就去邀请伊的同道做伙来祈祷，互迄个城恢复迄个旧观，复兴迄个圣殿。恢复迄个敬拜，互迄个宗教愈来愈改革迄个社会，比如讲平安啊，伊等于是伊的时代是安尼，伊看到规个拢城墙啊拢用破坏，圣殿拢足光亮，无人去咧敬拜，所以就只啊做人只啊做过代志去，在罗家27章第1节到第7节，从你马太第9章37节记载，最后所需要更较侪人来做工。而且指出爱要收的祭物，要收的这个修行的祭，做工的人啊，有少，所以爱请工人出去收伊的这修行，正道的这物件。照罗家的记载，要说47节人，这7节的人。比12个数大啦，加出10倍多。这个数目是犹太人用来为一种的信奉，一种的上顶的一个数目。你若看民数记，民数记就9、10、16、17节，当时摩西传出70个人啊，来帮助伊喎，领导这以色列人有啊犹太人上元的议会参议员的数目也是安那70。所以你可能讲70是咧代表一个精神，就咱一个7加5个7，这个7，或者咧代表一个精神，代表耶稣的一个帮手。所以这群的人，这阵的人就是最刚的人。这讲人主持人讲有注意大家做伙来，咱若用一句话吼，靠用这个讨厌这个教会中间这个错。来讲，做最刚是咧讲有这个情况，只是不能。为了做最刚，有人安尼，有人讲为人安尼，当然，因为伫咧查经里面甲牧师嘛讲，咱这信仰的结果，讲咱伫教会处理面，咱伫教会为人有迄种的会晓教导有啊，知影但是都讲袂出来，有啊。温顺无相像有啊，为个安尼，为个安尼，为教导，为这个什么有这什么，所以每项的拢无相像。但是做工，这不是讲无相，是不分。出来讲，咱伫教会内底，当然有咱遐牧者咧做什么代志，关注咱做什么代志，是种比较差。我讲咱这在讲。
然后牧师甲伊分对你做什么代志，后面做代志，你会当团体生活，不要那去事业，不要那去大家做伙伫团体生活，无小像个为政府啊，无小像个想法较快，不要那做啦。这是上帝应该你要去结果子，去服务人群，你就想法，你要看到这么济啦，就像个个性个啦。要进入财路中间，圣经跟所查有，讲要进入财路中间，你个想法啊，呢种的相同，呢种的，你是无简单的。所以你但是做着实际上是经转的目的条，实际上是经转的目的。所以我就真正讲个啦，咱是甲上帝，所以上帝不问你甲伊同工，出来甲你讲呢种。如果你说这个要求，你是讲是好嘛？咱是宗教上，然后有一款代志，有想，本来牧师来讲，到底上帝老你话，这个确实是爱你甲伊同工做工，为着做好做好的工，这主要紧。所以你的心思意念就爱定定去想，是吧？我会当做啥？有人你来我教会有一下敬拜上帝，你就爱想安尼啦，茫去想讲受当受放，但系想讲要甲安怎啊啦？讲看这个代志，看袂啥时间啊，是安尼啦，我不会甲你讲。你来我教会，看你看这个代志袂时间，答案代志嘛，无许完全的，后可能互你时间。哇！然后你只要伊菜市仔，我感觉菜市仔就无拄好。早我叫我做下个人，感觉讲迄菜市仔嘛，我菜市仔嘛无拄好。而家感觉阿姨我后来我讲好啦，也紧。唔是啊，咱来个教会，咱来个教会也要做，这样你会当不老外话，我是在那讲感谢上老咱的，不要说你会当。啊，说我有话命上班，我会当，安尼才叫。咱来到上帝面前安尼，所以无说讲你若负了这个要求，我是可怕，后日咱大家来做工的必要。咱上帝创造人唔是，要看创这个去面啊，海地路所在，人的本性是啥啦？正直就看过去。你创这个2050有啊，10条的界，这第4界。第六个需要工作一切工，做一切工。但第7条中间保留嘛，强调你亲手做工，甚至强调，甚至强调讲啊啦，讲老人唔亲做工就比较好，这就是较好这个3年比较好。但咱面对着，咱生活这个食啦、穿啦、大啦、行，计受用，因为咱要去做工，咱讲大工大咱先啦，叫咱做毛主席，做工容易些，但是咱生活就比较需要，再受用就不错。当然，这种的工作是指世界的需要，另外咱必须需要，最强。咱若有机会哦，我都今日哦，圣经的咱若有机会哦，圣经内底哦，小可海底哦，小可海底。啊，这个另外创世纪有啊，是派咱去管理。啊，当然啦，最后来看，我们就来讲哦，咱面对创世纪，咱大家来面对圣经啦。创世纪哦，第4章。我最近去进修第4章，我而家去创世纪中去想一下，就是牧师定来甲伊讲，该阮甲阿伯这个事情，人类的第一个创啥？但是该阮甲阿伯这创世纪第4章来，你对这个后头有讲该阮是咧做什么，阿伯是做什么？一个市场的一个政策，一个对牧羊的，一个是政策。第3站，有一讲该阮是第2个出产来做，这个公务来牵落后，我有第3站、第4站，
阿伯也将伊个羊群的中间头生的甲因为迄个自由献上耶和华，献上啊，上帝看中了阿伯甲伊的讲，这个所在是咩差别？他们两个比那个，你注意，这个圣经学者讲，咧献祭，这个献祭是敬拜，你敬拜上帝，啊你敬拜上帝袂使人参敬拜。唔通乌白敬拜，是大家咧侍奉的敬拜拢对。啊，讲你要看，伊这个所在阿伯谁人互上帝看到？伊是种羊群的中间后生的，甲羊的质量，咱这是当时的以色列人的背景，羊群的中间后生的是上界赞的，有无？伊就是伊的心啦，有无？这个该阮可能就是讲，伊是正产的。啊，该阮圣经条无记载讲该阮是迄个正产的，什么上该安怎有无？甲人讲是第二年的出产，是土家的出产。啊，意思讲土家的出产清清彩彩，有无？出产什么清彩体？但是你注意看后边是后生的甲羊的自由，这伫以色列百姓中间是上该赞的，上该宝贵啊啦，我上帝。只要你甲人传承这关系，所以讲，敢若上帝看重该阮无看重，看重阿伯无看重该，为什么？但是主要看你认识佢啊，该阮而家就变成哦，是不是哦？东西，上帝来该阮讲啦，你为什么想？你为什么变面呢？你若行得好，岂不蒙冤啊？你若行得不好，罪就伏在你。啊，是啊，讲你爱等，你袂使无等。意思讲你爱将这个报销去甲遐尼济人讲，啊，佫有一人去你行目看田有啊，啊，佫有这么济人，这个是咱佫有啥物所在？咱佫咧卖啥物？咱佫有咧计较，因为咱你行目看这个田，这么济，啊，佫就爱你去传录音机。咱去修行的，有无？有无？这里这啊，遮济人啊无听道理呢，啊无明白上帝，所以咱得爱比，咱得爱转移你个你的心思意念转来到要为主来传福音，有无？上帝好靠因，上帝透帮你，靠你靠因的时阵，爱去做啥物？传福音，传上帝讲嘛。上帝啊！你去做较济工嘛，你免去受其他迄个其他的人替你做，替你用好好势，你拢免去烦。主要就是其实啊是技术的，我拢教这办技术办这样啊，你免烦恼这种交代我，我就是专业用，专业用。啊，有当咱头一届拄着你唔大用对不对？所以同事来讲，你免烦恼这种交代我。什么代志甲你讲好无吼？啊，什么代志用交代我，你拢唔免烦恼，因为专心，好啊，要比你家己咱来专心做家己代志，你就爱心思意念爱去你想这个代志，一工拢要做，拢要改变，拢要小心，只有做最工，就对啊人有空。所以你若咪想要带迄个成果去继续拿咧，也较紧来做工。你必须要做工，你绝对唔通提示，也无可能，也无可能。啊，即马看 K 市场，咱大家来看 K 市场来。K 市场伫什么所在？啊，市场圣经啊，最后一本有人，我有人看有人毋知影 K 市场是做来。K 市场是伫咧新约圣经最后一本是14章30，14、13，上帝安尼讲，我听见对天顶有声音讲，所以是对汉文的直接翻过来有声音讲，你就爱甲写，你等以后伫主内底来死的人有福气，圣经讲是因煞了家己的劳苦，做工的效果安怎？做工的效果也得着因。
最工的效果对应的。你一工你有啥物最工的效果？你毋知带啥物？是不是真直规心思拢咧切到遐有诶无啊？你带即种的去上帝啊拍去啊，即派过平安的路，啊，甲一个你拍位地个其他你就来啊。所以来讲，你的心一定爱集中的，主最工，所以你如果你来到主的面前讲，主啊，我会当做啥？所以去祈祷底下跟我求求，现在你要问什么讲我会当？啊，比如交代插花、花刀啊，有餐桌椅啦，整理餐桌啦，食饭饱啊，逐个做伙整理啊，录影有无？录影哦，咱逐礼拜咧录影，啊，发传单，叫人传传到咧做。比如讲，咱日教的内底，插花，拢黄着落咧做，逐礼拜拢黄着。我是咧烦恼啦，就讲插花，无数人遮，咱遮日教的插花吼，插花拢有一个人咧。拢有轮流咧插花，哦，因拢种意爱来插花。我感觉我伫咧南部咧讲话中间，你拢礼拜24啊，对烟空来到台南市，哦，坐价钱的插好，再价钱的来到台南市，才来插花。我你讲，我的同学太太，伊分一个囡仔，伊无生哦，未生哦。拜托我去甲迄个李信请一个囡仔，后来家己生一个囝，上帝互伊一个囝，伊未生哦。我要甲你讲，足侪信仰底，我伫咧无话中间，足侪看着足侪上帝咧做工的信仰，你无上。所以甲你讲，你有当遐袂当来到教会，你有当遐你会当甲上帝讲，主啊，求你帮助。我靠时间来敬拜菩萨，主求你帮助我，花开这个时间，我靠时间来敬拜菩萨，你为着主你来做工。我要甲你讲，上帝太，你拢可能你拢无咧想这，哦，有当你就爱求上帝帮助你，你靠时间来修我，该靠时间来听主的教示。我会讲，主的教示重要紧，你袂当明白别人，你袂当了解别人，明白别人你。要安去教就罢，要安去传福音，所以互你靠时间来精神来为主来做工。所以咱去教会有一个这代志，讲啊，我要做什么？有啊，足个通个做，只要你肯，你就会当做。很少，有咧想卡人家，有一个咧修理卡人家，牧师甲伊讲，每一礼拜就提个大气筒来就服务吧。这就是为了做做工。简单咱来讲，我无啥物工通要做，所以要甲咱讲啊，举目望天。所以牧师有咧描述我，你敢若看着？你咱四周也佫有遮尔济也无听道理，你看你就知影要修的迄个足济啊，有无？表示讲遮尔济佫足济人袂明白上帝，咱要安怎拼命对伊传落去？所以万拢咧食做就为做做工的人，但是做工的态度。后日你忙即间伫眼前侍奉，你看哥罗西书第3章20-20节，有无？你听过哥罗西书第3章20-20节，你看哥罗西咧讲什么？你毋茫啊伫咧眼前望修前，这是做工的态度。保罗特别去讽刺这眼前侍奉这做工的这态度啊，伫咧面头前做了，这是唔好。哦，好的态度，这种感情侍奉的态度是无诚信。你单调，然后阳奉阴违，你这种做法，那当伊个感情的侍奉是被主导主法去做。只有你个感动人的感讲的，你才愿意做。伊讲为了求人知影伊个心态，才做。要互人知影，才来去做，上个心态。另外一种感情的意思是讲，伊表达看会到，伫咧看会到所以伊才做。有人看会叫伊只，比如你做代志，你敢顾表面的讲，外面好看，内面乱七八糟，迄个目的是敢互人欢喜，有人来做。圣经冇甲咱讲，你是较惊上帝啊，就较惊。你敢若要互人欢喜，你讲唔惊上帝？哦，有爱真理，有更爱啦，有爱巫师啊，有更爱真理。将来我你甲伊好朋友，你甲伊足马气，你
甲伊足好的朋友，总是伊毋对就是毋对。你茫讲为了朋友放杀上帝，这是本末倒置。真理就是真理，你著爱为了真理，你毋对就是毋对，你伫真理的中间毋对，所以你袂使为了讨人喜欢，为了而做，是要为上帝来做。人袂记，你要有这种的精神呢。毋对就是毋对啊！你还阁若安尼无，咱就后摆拢问伊就好啊。敢是安尼？毋对就是毋对啊！你袂使讲你毋对，咱睁一眼闭一眼加做无看，无个代志。我所以甲伊讲，你要有迄种勇敢壮大的心，上帝爱你实实在在，实实在在，毋是干那互人欢喜。第二，就是讲你干那讨人喜欢，你讲着讨人喜欢。共款伫个哥罗西书第3章是要讲，你事奉干那为了要互人欢喜，这种动机出来就是错误。比如讲，今日查某囝咧读册是为着要互父母欢喜，安尼嘛，也是为着你家己学问的基础。做学生的成绩是为着老师，还是你家己？哥罗西呢，为着咱提出一个正确的工作来，所以咱应该以工作上诚实来敬畏主。人袂记，我你做啥物是为着主来做，是为着人来做，人袂记，这点足要紧。你来教会事奉是为着主来事奉，毋是为人，毋是要互人欢喜。我就为着你互伊足欢喜啊，毋是啊？明明都毋对啊，你搁互伊欢喜，就害啊！那就本末倒置，人袂记，对就是对，对就是对。所以圣经讲啦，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再多说出于撒旦。咱伫世上所有工作拢甲主有关的，咱来用主负责任，看工作是一个天职。咱毋是为着工作来工作，而是讲为着生活来生活。咱是要安怎应跟上帝的理解？这种的差势地方，你注意看，大家咧提起，定定咧提起。伊即礼拜所咧讲，有甲顶一甲伊讲嘛 ，promise 应允有啊。伊所咧讲，甲顶礼拜所咧讲好嘛。小可有小可关系，差不多。有一间礼拜两修理工程，有人咧问工课，伊为虾米来做工？头一个就是讲，为了趁钱啊。第二个就是讲就人爱我来做，我就来做。第三个讲当然伊有前两项拢有啦但是伊讲伊就是讲，这是为着主来做。因为这是上帝圣殿，第三讲是安想，所以修理好势互人会当来做礼拜，做主最刚的心来表明。结果咱为着主最刚有足最足爸爸着。当然敬拜上帝有无？你来到会晓修有人会当方便，有人会日日回友，真欢喜啊！以后来到这个所在，这个环境，好迄种，有咱常牧师来到下骹看下骹老三批人做，你有啲牧师讲讲，下骹老三人伊买一支扫帚，到三下底下会当扫帚，甚至下骹来咧整个水龙头大专但是咱虽然住伫这个所在，咱一栋楼。出有但是咱做上帝，今日咱甲做好势，咱甲穿好势，着好势，这一人意啊！今日去咱个教会中间拢哇，这足水足好环境，你注意看觅，你家比较看觅平常时有，咱去每一个人的家庭，看到遐尼水，清气淡淡，你嘛足爱去的，对不对？对不对？你若看到一个某一个，内底伊伫你入去看着种你有来而家你是讲去到遐嘛？好啊，你家己心里会想啊，对不对？好上帝教会，我讲我伫咧牧会中间，咱伫北部大部分拢是动物的公寓室，我伫咧华冈教会公寓室的教会，我逐礼拜拢清理当当，教会若是要歹一个衫，拢甲修理好势，教会拢出钱啦，出名个拢去教会足欢喜。足欢喜教会这个所在，你知无？毋是讲你教会你搬走，毋是安尼。你了互人感觉讲咱的教会是行啦，包容宽容，所以爱做去讲，你着爱去做，你厝边隔嘛感觉讲足欢喜，
哦，所以我伫咧来到咱这中间，哦，来我摆讲几啊，我摆啤酒嘛，我甲摆啤酒，我嘛甲问好。伊这有兄弟啊，对不对？我哦，恁这阿兄哦，说伊就是安尼啦，伊个个性就是安尼。伊甲我讲伊个个性就是安尼。哦，啊，大家拢看着我结啤酒啊，我嘛是甲问好，我讲平安你好。伊即摆对着我，伊对着我较袂安尼啊，较袂安尼结啤酒呢。真正啊，魔术诶，我原来做魔术足侪方式甲方法。我伫教会内底，我咧做工，你嘛是你了解魔术呢？我有足侪方式，我有啥物无安尼做？我有我诶因素甲魔术，我绝对有我诶因素甲魔术。我有啥物要安尼做，有啥物无安尼做。所以有当咱哦，有当甲充满较侪沟通啦，讲迄个认办吼，然后遮魔术已经人同我，你对魔者诶个性。方式甲方法，应该你嘛足习惯，才对，应该啦，哦，应该。知影魔术咧做啥物，知影魔术咧创啥，伊要创伊诶想法就是应该是安尼，吼。但所以第三点，爱甘心咯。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哦，你献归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咱做伙献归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咱今仔做啊咧查经哦，咱做伙来查经献圣经吼，有人圣经啊，毋知安怎献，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哦，我甲咱做伙献吼，第9章17节，就安怎讲？哎，我若甘心做这个代志，就有收数；若无甘心，责任就已经交托我。你不管怎，你无欢喜嘛是共款啦，你就是这个责任啊。上帝创造你吼，你做啥物吼？你做啥物就是安尼。你今日足欢喜通做快到的上帝已经决定你，而且你无欢喜，这个责任已经交代互你，安怎做？哦，所以你来，反正吼，像咱譬如来讲，哦，咱有仔囡仔吼，囝咧教囡仔咧做代志足甘，譬如恁囝足甘愿，足甘愿，哦，有无？当然到尾伊会讲反正伊满职命公是做，不满职命公嘛也是做了，也是一天嘛，伊一工嘛是安尼过，对不对？你拢有迄经验，咱拢有时拢有迄个经验，咱甲咱的囡仔有吼，时间你一定绝对有迄种的经验，对吧？总是，所以这在圣经就安尼了解，安尼理解有无？总是托付给，你无欢喜你嘛是爱做，欢喜你嘛是爱做，所以这是迄种的，咱爸仔囝迄种的关系，所以上帝甲咱共款爸仔囝的关系有无？总是托付给，你也无欢喜，因为你将来要去倒转去上帝啊。书记来讲，你足清楚，一本册内底就咧讲，你将来不管任何人拢爱倒转去上帝啊。所以，伊世间是暂时，来当互你去深深去思考一本册，然后就咧讲你去春去说，世间是暂时的，你安怎改变你的思考习惯，较去努力为了主要做工吼，所以工作者的态度，你必须要甘心，为了主要是种奉献，所以你的奉献必须要出自甘心，咱的工作嘛是安尼，正面的正面第31章，咱献归正面，这在地的富人人13节，来正面第31章，正面伫倒？你啊圣经甲现中啊，31章13节，伊找找迄个羊肉和马，甘心用手做工，而且佫甘心啊！这富人人，这在地的富人人，论贤妇，你知影？正面只要讲论贤妇，有无？最后甘心甘心做工。如果好在有真侪老母甘心为着查某囝囝儿，为着家庭操劳。咱看着，咱无做来讲，你看着这电视今日咧做父做爸母的人，做囝的拢跟圣经咱做影响，是毋是安尼？大多数，你注意，大多数的人，哇，咱茫敢看到一个个案，大多数的人，今有足侪做爸母的人，为着囡仔放屎也好，为着囡仔操劳，大多数不是少数。
教会就是咁。我常常咧教会，这么济人，伊爱菩萨上，这么济人甘心坐伫遮每一礼拜甘心，咱差不多大概差不多4、50个，平均差不多拢是这所在，啊，意爱来到教会遐听上帝，啊，做意爱来参与，哦，这个是，哦，咱第一去思考，咱过了前咧讲啊，我若甘心做这代志，就有收束。甘心来侍奉，就好咱侍奉主，无参就侍奉嘛。这有数第6周第20时间的关系，伊注意家己啊。有数第6周第7日，所以今仔咱对于教会十种的事工，咱必须要出于甘心落。哦，咱敢有啊？发现有人参与服侍，感觉足勉强，不得已，甚至啊，哦，足无啥法。哦。开玩笑啦，吼、啊，爱感觉爱真介意，吼，通勉强，吼。比个前书第5章就讲啊，毋是出于勉强，是出于甘心，也毋是因为贪财，是出于安怎乐，吼。就是爱有谦卑的心，这点不较要紧。你根据路加第17章第10节，路加17章第10节，安怎写？所以工作者。哦，这是时间你要抄起哦，路加第17章第10节，咱小可看者哦，而且无书以后你圣经来看，所以无书来讲，我甲你无书你讲的是根据圣经哦，第17章第10节，上帝安怎讲？安尼恁做了一切所凡，只敢讲，阮是无路用的，无讲所做本来就是阮应该啊，应该爱去做。这是路加第17章第10节，爱有迄个谦卑的心。哇！有人要做啥物？要讲学了，要创啥？所以事奉主为着主最讲，最容易发现罪就是骄傲。主来创，你来做。哦，有人问奥古斯丁讲啦，基督徒的美德是啥物？伊讲第一是谦卑，第二佫是谦卑，第三还是个谦卑。这奥古斯丁，哦，奥古斯丁伊安尼回答啦。所以有人，你来注意，教会内底通常足侪做为着做做工咯，讲哦，我做较济，我做足不得了安尼，因为讲伊做足好，其实是啊，你看路加17章第10节安怎讲？啊，阮所做本是阮应该爱做，哦，无啥物哦。耶稣伫路加17章第7节到第10节讲啊，有罗波伊做是转来了哦。竟然有人爱学落去，甲问好，搁爱甲伊讲多谢，爱当伊讲啊，我所做本是我应该爱做。哇，所以路加17章第7节到第10节描述来。所以一个人伊的谦卑是安啦，伊认捌伊家己，伊认捌为着做做工是一个本来应该做的，做好的工作更加是应该，做好工作更加是应该，伊无去做着迄种的，得到收入，还是讲得到人学落的时。咱只不过是上帝，所以若讲听主人的话来做，所以就喺伫做工的中间啊啦，来持守谦卑。咁无需要来讲，咱伫教会内底，特别咱做教会这中者、中会啦、中级啦，教会这事奉者，你就爱，拢就爱谦卑，谦卑甲顺服。谦卑甲顺服，这个功夫你一定要学习。你若无学习，你注意看，教会拢耶稣教会，若无伫咧今世得到百倍，你伫咧来世啊啦，要得到永远活。咱来看迄真侪人去天堂搁转来描述迄种诶，伫咧天堂迄种诶永远活迄种诶，伊来足明显起来。然后想想讲，世间真正落苦，真正足落苦。咱来看伊足个见证。咁马可第10章30节，伊是马可第10章30节讲。咁佮继续讲啊，就是圣经代志是对这个哦，马太第10章41节到42节讲啊啦，讲人因为先知的名来接受先知，所以这个先知所得到的收束；人因为义人的名接受义人，所以得到义人所得到的收束。哦，无论什么人，因为门徒的名将一杯凉水，或者世界内底一个啉，我实来甲你讲，这个人。
未得到就像伊会得到手术，因为头前咧讲，伊在无看见牧师来到，咱到好反正到这，无论牧师今日伫这所在，我6点了，无能要，牧师就介绍伊啊，啊，搁有外界牧师来，要来讲牧师了解，太好反正对传教者，因为上帝路讲，啊，你看见遐你都袂晓。对传教者，你一定爱实实在在、好款待，茫介计较。对牧者、请牧者、请上，咱定爱讲。所以你看，这个圣经在内底有，甲你对头到尾讲到就位，大到细有，就是到尾拢你甲迄个一个小小的水，迄个细囝内底一人会啉。我实在甲你讲，耶稣讲啊，这个人会得到手术，伊会得到手术。绝对得到手，绝对得到手术就对了。所以来讲，历史的中间，你注意，真正，你大家你跳牧者，你绝对拢大四五较少。你着注意去看历史的中间，有这个无所谓，大家来讲，看出个咱信仰的程度，你好来参考，我来看。有当时咱咧期待金钱手术，其实，所来讲，手术的天理搁较有意义。就像头仔牧师话，伊看一本节目，等于到迄个所在，哇！伊讲，哇，这个真是水啊，比这地面上100倍啊！地面上你也讲去加拿大咯，啊，你水的所在，迄个什么湖啊？哦，啊，甲迄个冰原哦 ，ice field， 这么水，迄个足水，啊，迄个河拢安尼足难。伊讲啊，去遐看迄个所在，比起来佫较水100倍，你甲想看觅，你看。迄个天顶遐是偌水，其实手术伫天顶才佫较有意义。马太第5章12甲你讲，恁伫天里手术是大，启示录第98章讲，既然敬畏你的名的人，连大带小都要得到手术，迄个手术的时间到，既然敬畏你的名，真正来到上帝。头前敬畏上，手术时间到。你看启示录抄起，你该知影启示录，有咱做伙天后最后咱启示录11章18章安怎讲？启示录11章18章，外邦发受你的受益啊，领导，审判死人人啊，你的萝卜众生理甲众圣道。你的萝卜正先知甲正圣道，既然敬畏你名的人，连大带小，得到手术的时候也到了。得到手术的时候也到，你败坏世界人的时候也到。你就用生命去思考这段圣经了。爱提醒你就要注意所以咱就要好好为主对讲好啊。服侍上，敬畏上，有所伫人手伫8章，拢要照所行，这个主的手。你看，伊在超越时间的关系，哥罗西第3章24节，要得到基业做手术。本来我要互你看，咱超越看，就是了解看。这个以外，还有足就是圣经的证明手术的真实性。圣经足的就是所以你甲你讲，所以今日你讲配合，主甲你讲。你来到上帝面前，主拢知影，你咧想什么，你咧讲什么，主遐所他也不知。上帝是无所不在、无所不在、无所不能的上帝，上帝他唔知你咧想，你咧讲。所以保罗先生讲啊，人种的是什么，你收的也是什么。无种做，你就无收。如果咱若无忠心伫主的工，而且咱做工有欺骗、无忠心，就要甲你讲，将来不但你无收数。也袂当做过伊的心意。咱拄则都看启示录，讲启示录内底圣经甲咱足清楚咧，甲咱讲将来你不但无心，会当做过伊的心意。到迄个时阵，要自食其果所以咱咱来做伙来做对方。袂记，咱是受主精选。咱今日当伫万民教会咱今日做伙伫即个所在，咱蒙古有精选咱的主。
咱爱将一生对主所领受的温顺啊，主保罗在主最刚的时代，就从这当中记住。像咱保罗真正爱讲这当中，你注意看圣经咧大数作因段哦，保罗真正拢讲这当中，作为足好的帮助。福音哦，巴拉巴啦、马可啦、以巴波提啦、路加等等这人，保罗真正我你若有咧查考数作因段做伙查考，你看数作因段拢讲不是咧提人，足多。那摩西需要提人，这人看就做工是无人人济，做下去需要大家做伙来做工。做一个真正，咱今日青年主流哦，咱这青年，包括大大细细，咱所有咱的兄弟姊妹，搁一遍，咱大家做伙来做做工。重要紧的目的，无论大大小小，我要助你做伙，我要甲助你做伙来做，拢想要叫做做下来，阿免。